这我听到就是说明天是亮亮生日啊，我看他不晓得，走，我们去外面给蛋糕吃，走吧。哇，这看这个蛋糕可以不？你看看看一下。嗯，这个狗，看亮亮喜欢吃水果多的，这个嘛，这个。这个水果多的就没这个了哈。啊，有的不，就认这个。嗯、啊，谢谢。亮亮肯定喜欢这个蛋糕，走啊，姐。走吧，走。亮亮，亮亮。今天不是你生日吗？我还不是老多讲的话，我不晓得。我管都不晓得，走，往回去了。真的是忙完了。死了我。走，回去跟人家做饭去了。哇，你买这么多钱？买这么多东西要花好多钱，你说。没花好多钱，过生日了吗？很自私了我。买了回鱼啊。这么多鱼。过生日不是要吃鱼吗？没，啊，堂堂都有鱼了哇。好，买都买来了，开开心心的。吃了条大鱼白白，没什么的影子哈。好，放在这旁边的。早上吃那些姜，加盐巴，来点葱。你想吃鳗鱼啊？你想吃鱼，哪都想吃啊。哪都可以哈。啊。三分之给周老鱼哈。嗯，有的。今天你生日，你最多。烧酒啊。有的。吃鱼白白了，烧鱼白白。这小火稍微小一点哈，火太大了，一不行两下子就糊了。啊，有的。油放了两，在上头一浇哈，这个翻页面。嗯，这炸好了。哎呀。哦。糟了，鱼就是要放糟海椒。又把你们糟了搬出来了。烧海椒。烧鱼。掺点水等它焖哈，放点盐巴，咸鱼淡热，晓得不？掺起来的了。哎呀，掺到这儿来吃饭哈，要喊到专门叶子去。拌个蕨根粉儿，下姜蒜儿，海椒，放酱油。哇，这个拌起都流口水。喂，吃饭嘞，快来哦！放酒啊，罗罗，今天你生日啊哈，大姨帮你煮几个蛋让你乐乐大声哈。嗯，要的，不这样。啊，小刘这儿是要带生日才带几根蛋儿嘞。那是啊。快领领月饼。嗯，是啊是啊，你是。我你来收你啊。这几年在外头去学孩子。学够臭了。嗯，还是小点儿的你比娘学嘞，学得多的。今天晚吃腊肉啊？吃啊！我想的腊肉，想我今天晚收起的。你吃啊，腊肉焖这小点儿的腊肉。你吃饱没啦？怎么样？我看你牛筋肚皮，我就把蛋糕拿来。要得哇，我吃差不多了。要得，喊腊肉啊！尝下蛋糕味的。要得。惊喜来了。看看我的水的蛋糕是不是姜粉好大、哦、漂亮漂亮他都选的水果我的张婶儿给你带姐呀生日快乐哈谢谢拜 Happy birthday to you 祝你生日快乐祝你生日快乐哦祝你生日快乐许个愿也去吹好嗯好来吃蛋糕了嗯，我这坨，这坨，这坨，欢迎娘娘进来，生日快乐，多吃点哈。谢谢宝，你管你嘞。嗯，来，后头起来，起来运动哈。哎，来了，起来运动。今天开不开心呢？开心。快不快乐？快乐。快乐啊！嗯，快乐就快乐。今天就容忍你了哈。啊，你下次快不回去。我希望我零零碎碎。宝都陪伴我一路过生日，年年有今日，岁岁有今朝。哈哈哈哈哈！下一句就是，车快点来哇！你我有人买蛋糕。来了来了。生日快乐，生日快乐！谢谢谢谢。我去吧。你们你不要光说生日快乐，你要萝卜白糖的呀。萝卜白糖的，我还提个我这里还有一点。那个是啥姐姐？啊，提罐头啊，提皮蛋啊，不好。要提五花肉，要是提五花肉。